歡迎收看客家名錄學院每日一客語新聞。客家委員會副主任委員范祖明10月18號參與客語版拍牙新書發表會，感謝聯經出版團隊同統一這本書嘅中庸副告書，也希望透過同世界文學名作轉譯做客語版嘅方式，帶青年學子認識文學經典地位客家嘅翻譯用詞，體會客家語言文化之美，幫更多人了解同欣賞客家文化嘅豐富多樣性。范副主理表示，客語版拍牙出版嘅目的係同世界名作轉譯做客語文後，幫後生人有機會用客話來讀世界經典名作，提供後生學子同頭擺無共樣嘅讀法文、英文嘅體驗，也借拍牙翻譯作品嘅推廣，影響更多人對客家語言同文化傳承重新嘅思考同行動。拍牙轉譯做客語版後，其變做一種語言嘅啟蒙，係講後生人做得透過文學也嘅媒介讀到用自家母語翻譯嘅作品，相信會幫自家更加了解母語嘅美好，也會讓更多後生嘅創作人用自家嘅母語來創作。以上係客家名錄學院嘅報道，接下來愛教大家今本日嘅每日一客語就是統一，其將文學作品統譯做客語版本。其將文學作品統譯做客語版本，學為忙，下一擺章來了。